她失去孩子的时候，她的爸妈和老公在给她的姐姐庆生。绝望的她爬上高楼，摇摇欲坠。然后她看到了我，像是看到了唯一的救赎。我却跟她说：跳吧，这个世界上没人会爱你，我是死神的女儿。日常任务是引渡亡灵。陈素素是我的第一个任务对象。身为双胞胎中身体强壮的那一个，她自出生就不受父母疼爱。5岁的时候，她跟姐姐上幼儿园，爸妈来接他们放学，姐姐忽然头晕，爸妈抱着姐姐去医院，她被留在了原地。10岁的时候，她考了全班第1，没考及格的姐姐哭了，爸妈一巴掌扇在她的脸上，质问她为什么要考得比她姐姐好。18岁的时候，她有了喜欢的人，叫宋南城，她只告诉了姐姐。没多久，姐姐依偎在宋南城的怀里，对她露出得意的笑。20岁的时候，姐姐遇到了真爱，丢下已经订婚的宋南城，跟真爱远赴国外。而宋南城在此时找上她，让她嫁给他。爱慕宋南城多年，即使知道宋南城娶她带着一些报复性的目的，她还是同意了。好在婚后，宋南城对她很好。宋家在海市是数1数2的豪门，在宋家的帮助下，她爸妈赚了不少钱，也因此对她和颜悦色。她本以为自己会一直这么幸福下去，可这时姐姐陈云回来了。过往的3年就像是泡沫，轻轻一吹就散了。父母不再对她露出勉强的笑，而是像以前那样围在姐姐身边。宋南城在家的时间也越来越少，直到陈云发来跟宋南城的亲密合照，她才知道原来宋南城不在家的时间都在陪陈云。她本想成全宋南城和陈云，可她怀孕了。拿到孕检单的这天是她的生日，她准备了一桌子菜，准备给宋南城惊喜。可宋南城却被陈云的一通电话叫走。她第一次升起了反抗的心理，拦住宋南城，问他能不能不走。怀孕的话还没来得及说出口，宋南城就一把推开她，大步离开。被推倒在地的她小腹一痛，紧接着有血流出。她连忙拨打120，可还是来不及了，孩子没了。绝望的她爬上高楼。我找到陈素素的时候，她正站在医院的天台上，白裙纷飞，上面的红色却刺目。她一手握着孕检单，一手握着手机，就像是临死前的求救。她不断地给宋南城和爸妈打去电话，无人接听。她抬起一只脚，准备跳下去的时候，看到了我。灰暗的眸中多了一丝探究的意味，似乎是在好奇为什么我能飘在空中，又似乎在等我挽留他。可我没有挽留，而是面无表情地开口：赶紧跳吧，跳了你就解脱了，我也可以去找下一个任务对象了。眼中微弱的光彻底湮灭，她纵身一跃，白裙被风吹出好看的形状，她惨白却精致的脸上带着决绝，就像是飞蛾扑火，美得动人心魄。到底我还是动了动手指，让她在空中翻了个面。这么漂亮的女人，应该漂亮的死去。夜晚的医院灯光昏暗，砰，坠落的声音不大，没能引起旁人的注意。她的魂魄飘出，看着躺在血泊里的尸体，她的身子发颤。我死了。我默然应声。走吧。去哪儿？投胎。陈素素站在原地没动。能不能让我回去看看他们？她的语气小心翼翼，眼中是自小便有的怯弱。我垂了垂眸，真是麻烦。不过这到底是我第一个任务对象，特殊一点也无妨。我点了点头，带她回到了陈家。此时陈云的生日宴已经落幕，兴奋的陈云喝了很多酒，面色发红地靠在宋南城的身上。见此，陈父陈母默契地对视了一眼，上楼。关上门后，陈父这才拿出手机，看到满屏来自陈素素的未接来电，他的脸上染上了怒火。该死的陈素素，我一早就打电话让她回来给云云过生日，她竟然不回来，还说什么要过属于自己的生日。现在联系不上南城，急了吧？就是，陈母附和道，不过是云云的替代品，还真把自己当回事儿了。看，云云一回来，南城的活都没了。等南城离婚，跟云云在一起，到时候再把陈素素找个老头嫁了，换点彩礼，也不枉咱们把她养大。两人的对话让陈素素面露悲戚。
看，这就是我的爸妈。我没有理会他的自语，他又去了楼下。眼神迷离的陈云往宋南城的怀里缩了缩，喃喃地说着喜欢他。往常高冷金贵的男人轻抚着陈云的发丝，动作温柔又虔诚。在陈云准备吻上他的时候，他却躲开了。我结婚了，这句话让陈素素的面上一喜，他心里还是有我的。我冷讽地勾了勾唇。陈云也一怔，转而不满道：我不管，你是我的，只能是我的。他勾住宋南城的脖子，红唇贴了过去。这一次，宋南城没有躲，反而化被动为主动。一旁，陈素素气红了眼，她冲过去想将他们拉开，可她的魂体直直地穿过两人，无法触碰到他们分毫。她将求助的目光看向我，能不能让他们知道我的死讯？就现在。我挑了挑眉，怎么？难不成你觉得得知你死了，那些不爱你的人就会爱你了？面对我的质问，陈素素的眸光闪躲。求你，就像是从小无数次挨打，求人已经成了他的本能。我无端有些烦躁。可以，但要付出代价。死神从不做亏本买卖。我也是。什么代价？陈素素面色拘谨。她想不到他已经死了，还能有什么能交换的？我将目光落在他脖子上的红宝石项链上，那是不久前的结婚纪念日宋南城送给他的。人死后，身上的装饰不过是个虚影。不同于其他首饰的暗淡无光，他项链上的这颗红宝石亮晶晶的。陈素素毫不犹豫地把项链取下来，递给我。我查看着红宝石，这颗红宝石凝聚了陈素素对宋南城最纯粹的爱，能量不错，对我的修行有益。我看向陈素素，除了让他们现在就知道你的死讯，我还可以让你的魂魄再留7天。谢谢你，陈素素感激不已。既然如此，交易成。与此同时，医院，保安外出抽烟，脚下忽然遇到了阻碍。他打开手机，手电筒一照，顿时啊的尖叫出声。很快，医院楼栋外面的警官区亮起大灯，医院的工作人员聚集。再然后，警车鸣笛声响起，宋南城跟陈云吻得难分难舍，准备转移阵地去卧室的时候，宋南城的手机响了。叮铃铃，手机铃声在寂静的夜里显得格外急促，火热的氛围受到干扰。宋南城不耐烦地拒接来电，没等两人再次吻上，手机铃声就再次响起。宋南城看了眼手机，见来电显示是第一人民医院。记得不久前，他正在给陈云唱生日快乐歌的时候，陈素素不断打来电话，发来短信。短信内容就有一句：我现在在第一人民医院。不知为何，他的心里有了不好的预感。顿了顿，到底他还是按住不安分的陈云，接通电话。宋先生，你的妻子在医院跳楼了，麻烦你来认领一下尸体。脑中轰的一下，宋南城的心里有些慌，几乎是下意识的，他骂了句神经病，就挂断了电话。挂电话的速度很快，像是在逃避什么他不愿意面对的真相。陈云就在他的怀里，电话内容自然也听得一清二楚。他阴阳怪气地开口：妹妹为了让你陪她过生日，还真是煞费苦心。将这一切理解成陈素素吃醋的宋南城眉头微松。陈云又贴了过来，宋南城却没了兴致。时间不早了，我该回家了。此时楼上陈父陈母的手机也响了。跳楼？真的假的？两人惊疑不定地下楼，就见宋南城接到了警方打来的电话。这下即使不愿意相信，宋南城也不得不相信。他面色难看地拿起车钥匙往外走去。南城，陈云想要拉宋南城，却没拉住。陈父陈母犹豫了一下，也去开车。见陈素素跟着宋南城往外飘去，我也选择跟上。一行人抵达医院的时候，警方的调查已经结束，现场已经被包围。可灯火通明的医院大楼内，依然有不少人从窗边伸出头往外看。躺在血泊里的陈素素的白裙被染红，那张惨白的脸美得惊心。宋南城的下颌一下子绷紧，他走到陈素素的尸体前蹲下，凝着她的脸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议论声不断传来，太惨了，年纪轻轻就这样没了，听说是流产了，接受不了打击。流产这个字眼让宋南城的身子颤了颤。陈素素飘到宋南城的面前，想看清他脸上的表情，可惜看到的只有冷静。太冷静了。
再看一旁，陈云的眼里有着压抑不住的痛快和得意，反倒是陈素素的爸妈哭得昏天暗地。陈素素看着却没有过多动容。我爸妈之前给我买了不少高额保险，清醒的发言让我挑了挑眉。意料之中，宋南城用3天时间处理完陈素素的后事。这3天，他始终面无表情。如果不是每一件事情他都亲力亲为，都要让人以为死去的不是他的妻子，而且一个陌生人。陈素素去世的第4天，葬礼结束，宋南城回到家，把自己锁在了家里。他呆坐在沙发上，目光空洞，没人知道他在想什么。陈素素也在旁边，为宋南城没有表现出痛苦难过而失落。直到宋南城饿了，他打开冰箱，煮了冰箱里的饺子，像是发现了什么惊喜。陈素素在此时开口，她不爱吃饺子，这饺子是我包给我自己吃的。她肯定是想我了。说着，她的眼眶泛红，却没有泪。鬼不会流泪。我一脸漠然，冰箱里也没有别的东西，不吃饺子，难不成饿死？陈素素一噎，没有接枪，继续看着宋南城，黯然伤神。他去世的第5天，一脸颓废的宋南城坐在阳台上抽烟。往常十分注重仪表的他长了胡茬，头发凌乱，烟雾缭绕之下更显憔悴。陈素素只觉得心疼。他很少抽烟，我以前只见过他为了姐姐抽烟，而现在他是为了我。有没有可能是他烟瘾犯了？陈素素去世的第6天，几天都没怎么合眼的宋南城终于熬不住了。他躺在床上准备睡觉，闭上眼睛的时候，习惯性的翻身，做出搂抱的举动。熟悉的温热体温却已经不存在，他抱了个空。陈素素声音哽咽，他想我了，我就知道他还爱我，对我姐姐只是执念罢了。我是真的被他的发言气笑了。对待父母的时候，陈素素还挺正常，知道他的爸妈根本就不在意他的死活。可一面对宋南城，他就像是被僵尸吃掉了脑子，不记得之前宋南城一次又一次的伤害，只在乎他到底爱不爱他。唉，就那么重要吗？我冷讽道，你们结婚3年，就算是抱着木头睡3年，也有感情了。话说的直白，陈素素却满脸不认同。她想反驳我，又惧怕我没有反驳的勇气。我没有善良到去劝她，她愿意脑部，便随她去。左右，我们的交易还有最后1天就结束了。身边没了熟悉的陪伴，宋南城躺在床上翻来覆去，怎么也睡不着。索性他起身，翻看他跟陈素素结婚时拍的照片，越看神情越是痛苦。他合上相册，准备将相册收起来，却在打开抽屉的时候看到了陈素素的日记。日记里有他从小到大的经历。通过这本日记，他看到了他是怎么被父母和姐姐欺负、打压、虐待，看到了他对他的暗恋多么心酸，看到在陈素素的角度，他的举动有多么的伤人。终于，冷静了7天的男人还是没有绷住，崩溃大哭。素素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一个大男人，此时痛苦无助的像个孩子。陈素素也跟着哭。南城，我在呀。他走上前，想抱着宋南城安抚他，却办不到。砰砰砰，敲门声在此时响起。宋南城这才回过神，他从悲痛的情绪中勉强抽离，走出去，打开门，见是陈云，他的脸色沉冷，显然想到了陈素素的日记本里，陈云从小到大是怎么欺负陈素素的。南城，虽然妹妹不在了，但是我会陪着你的。陈云想拉宋南城的手，被他甩开。南城，你怎么了？陈云有些懵，宋南城却冷冰冰地开口，滚。神，什么？在陈云不可置信的目光中，宋南城关上门。砰的一声，震得陈云的心都跟着颤了颤。这还是第一次宋南城对他这么冷漠。是因为陈素素吗？陈云紧咬牙关，站在门口，久久不愿意离开。而陈素素看着这一幕，鬼脸上满是不可置信。南城，他为了我拒绝了陈云，他的眼中跳跃着兴奋的光芒。南城，你开门好不好？有什么话我们当面说。陈云不甘心就这样离开，可宋南城无视他在外面的呼喊，拿出手机打给助理，终止宋氏跟陈家的所有合作。是，助理应声后就挂断了电话。
陈素素又开始了对我的解说，说起来是合作，实际上就是送钱。这些年来，我爸妈一找到机会就会找宋南城要钱，靠着这些所谓的合作，陈家日渐富裕。南城不是傻子，知道我爸妈的嘴脸，可他对我爸妈百依百顺。以前我以为他这么做是因为我姐姐，原来是因为我。陈素素感动得泪流满面，我只觉得恶寒，冷声道：“该走了，7天的时间已到。”陈素素也看到他想看到的了。宋南城后悔了，后悔之前没有好好的对他。以后没了宋南城的支持，陈父、陈母和陈云不会再跟以前一样好过。事情仿佛已经画上了句号，可陈素素竟然还不愿意走。她看着一脸颓废，像是老了10岁的宋南城，满眼心疼。他现在难过的快要活不下去了，要是我走了，他该怎么办？他是死是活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连一个表情都懒得给陈素素。我算是看出来了，面对自己父母的时候，陈素素尚且有理智，知道他们对他只是利用，没有爱。可面对宋南城的时候，他就是一个十足十的恋爱脑。我不想走，我想陪他。陈素素面露悲戚，他直接对我跪下，跟之前几次那样求我。求求你，不要带我走，可我不会再心软了。我指尖轻轻一动，陈素素的魂魄便被无形的束缚捆绑，动弹不得。走不走，可由不得你。说着，我便准备带着她的魂魄离开。满脸绝望的陈素素像是想到了什么，忽然大声对我说：“我能不能再跟你做交易？”哦，我看向陈素素，做什么交易？我想重生这个愿望让我脸上的嘲弄明显了几分。你是觉得现在宋南城后悔了，你回去了，他就能一辈子对你好了？被我戳中心中所想，陈素素没吭声。你可别忘了，你的孩子就是宋南城亲手害死的。孩子2个字让陈素素短暂清醒，可很快他就自我麻痹。孩子以后还会有的。真是蠢货，都死了1次了，竟然还没有清醒。果然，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交易可以，但是这次你打算用什么交易？只要你让我重生，想要什么都可以。陈素素说着，把身上的首饰全都取下来，这些都给你。这些东西对我来说可没什么用。那我还有没有什么能交易的东西？我看着陈素素笑了，有什么？你的往生。不过你可想好了，交易一旦完成，你永远不会入轮回。好，我换。陈素素几乎毫不犹豫。你的存在违背天道，就算是重生，也只能活3年。3年够了，只要再让我跟南城相互陪伴3年就够了。行，成交。话音落下的瞬间，陈素素的魂魄凝成了实体。她惊喜地回到家，拿出钥匙，打开家门。看到陈素素，宋南城先是不可置信，而后眼中迸发出强烈的惊喜。他一把抱住陈素素，紧紧的，两人都泪流满面。我冷冷地注视着这一切，打开了地府录像机，放置在宋南城的身边，全程录像。我可不相信曾经被辜负，后悔了就能相守。把陈素素的经历录下来，以后要是再遇到这样愚蠢的死鬼，就让他们引以为戒。对于陈素素的死而复生，宋南城没有半点恐惧和疑惑，他把这一切当成了梦，怕梦醒了，一切就都没了。所以他对陈素素展现了前所未有的温柔。这种温柔，陈素素以前只见过宋南城这样对陈云。他开心极了，觉得虽然不能投胎转世，但是值得。陈云不死心的又来找宋南城，看到开门的是陈素素，吓得啊了一声，立马遁走。回去后，他告诉他爸妈，陈素素活了，两人皆是不可置信。他们跑过来求证，看到陈素素后，陈父陈母直接吓晕了。醒来后，他们嚷嚷着要报警，被宋南城威胁后，不敢再轻举妄动。如今没了宋南城的支持，陈家虽说不至于一下子落魄，但是习惯了大手大脚的他们，忽然没了经济来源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。陈父陈母便劝陈云，你再想想办法，把宋南城从陈素素身边抢过来。你能抢过来1次，还怕抢不过来第2次？我不要。陈云直接拒绝。他害怕死而复生的陈素素，也更害怕现在看着他满眼冰冷的宋南城。劝不动陈云，陈父陈母也不似之前那样对他好了。
转而忍着心里的恐惧，趁宋南城外出的时候，他们找上陈素素。素素啊，你能活过来，爸妈真是太开心了。是吗？陈素素微微垂眸，冷冷勾唇。以前温顺的她从不会露出这样带有攻击性的表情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是我的习惯性动作。还行，也不算白死一回，至少这阴森的感觉学得挺到位。当然是啊，陈父陈母连连点头。可是我死的时候，分明看到你们商量着怎么让保险公司多赔点保险金，简单的一句话，让陈父陈母寒意遍袭全身。那时候陈素素都死了，怎么知道他们说了什么，做了什么？难不成想到陈素素死而复生，两人只觉得寒意遍袭全身，也不敢再算计陈素素，麻溜走人，一刻也没有停留。看着两人离开的方向，陈素素冷笑连连，都死了一回了，我不欠你们的了，也不会再被你们利用了。晚上宋南城回来后，陈素素把白天陈父陈母过来的事情告诉他，他立马对陈家人发出警告，要是再敢背着我骚扰素素，我让你们在海市混不下去。也不知是宋南城的震慑起了作用，还是陈父陈母被陈素素的阴森吓到了，再也没有来过。原本在陈家，陈素素是家里的出气筒，现在没了陈素素，陈云又勾搭不上宋南城，毫无利用价值的陈云地位直线下降。陈父陈母把对陈素素的不满全都发泄在了他的身上，可陈云没那么好惹，他跟陈父陈母大吵，闹得你死我活。不同于陈家的鸡飞狗跳，陈素素和宋南城这边有的只是温馨。陈素素跟以前一样，做好晚餐等宋南城回来。宋南城每次都准点回来吃饭，拒绝一切应酬。饭后他还主动洗碗。晚上两人相拥而眠。等宋南城睡熟后，陈素素看着虚空，开口说道：“你看，我过得很幸福。”这话是对我说的。我挑了挑眉，幸福吗？想说些什么，我看着陈素素弯弯的眉眼，最终什么也没说。也许他是太缺爱了，所以才对爱这么卑微。罢了，他觉得幸福就幸福吧，反正只能再活3年，那就再幸福3年吧。我选择留下地府录像机，自己则去引渡其他的亡灵。3个月后，我回来看陈素素，她一个人坐在餐桌前，等待着宋南城。没等到宋南城回来，等到的是他说晚上要应酬的电话。虽然有些失落，可电话里宋南城低声哄着：“乖，等我忙完了就回去陪你。”简单的一句话，让陈素素的脸上重新展露出笑容。陈素素复活的第6个月，没有任何避孕措施，她却没能怀孕。去医院检查，医生说她的身体有损，可能怀不上孩子了。这让她临死前给宋南城怀个孩子的心愿落了空。忙碌了一天，疲惫归来的宋南城看到陈素素不开心，他上前抱住她，关心地问：“你怎么了？”“我可能没办法生孩子。”得知陈素素不能生，宋南城愕然了一瞬后，安抚道：“没事的，没有孩子，咱们就好好的过2人世界。”闻言，陈素素重新展露笑颜，她觉得宋南城是真的爱她，不然也不能接受没有孩子。沉浸在幸福中的她没有注意到，在她看不到的角度，宋南城的眉头皱了起来。复活后的第2年，宋氏集团发展的势头很猛，宋南城也更忙碌了。陈素素常常见不到宋南城人，这种情况像极了当初宋南城瞒着他去陪陈云的那段日子。他有些不安，可每次给宋南城打电话，宋南城都秒接，而且他确实都在工作。他只能告诉自己，南城只是太忙了，以此来宽慰自己。算算时间，他只有1年的时间可以活了，所以无比珍惜跟宋南城在一起的日子。好在宋南城虽然在家的时间很少，手机上的关心却不少。他有些孤独，却也幸福。直到陈云发来了跟宋南城的床照，陈素素只觉得天都要塌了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他喃喃了许久，才想起来打电话问宋南城，无人接听。他不断看陈云拍的照片的，发现这张照片的背景是宋南城总裁办公室里面的休息室，当即打车前往。半个小时后，他抵达宋氏集团，一路畅通无阻地到达宋氏集团顶楼，在总裁办公室的门口被秘书拦住。“夫人，总裁他现在在忙。”“忙？”陈素素气红了眼，“忙着跟陈云滚床单吗？”“滚开！”他直接推开秘书。
以前少有的几次见陈素素，她都是柔柔弱弱的样子，秘书还是第一次看到这样强硬的陈素素，以至于一时之间没有反应过来。等他准备拦的时候，陈素素已经进了总裁办公室，直奔里面的休息室。只见休息室的床上，赤身裸体的宋南成抱着陈云，睡得正香。看到他，陈云故作惊讶：“你怎么来了？”宋南成这才悠悠转醒。短暂的慌乱后，他怒不可遏：“谁让你来这里的？”满腹的委屈质问忽然问不出口，他一言不发地离开。宋南成本想追，可陈云一扑上来，他就放弃了去追陈素素的心思。独自回到家的陈素素开始自闭，他想不通为什么重活一次，还是落得了这个结局。他没了再哄宋南成的精力。等宋南成回家后，他直接忽视他的存在。而宋南成，宋氏集团在他的手中更上一层楼。他早就习惯了被人追捧的日子，即使知道自己对不起，可也拉不下脸哄他。见他垮着一张脸，也懒得再搭理他。回来没多久就走人了。看着宋南成离开的方向，陈素素泪流满面。死去的白月光杀伤力才大，活着只会变成白米饭。这个道理他竟然现在才明白。两人开始了长达1年的冷战。陈素素复活的第3年，宋南成又劈腿了公司的秘书，因为秘书怀了他的孩子。这一次歇斯底里的成了陈云，就像是当初的陈素素一样。陈云彷徨无助，他还来找陈素素一起对付秘书，可陈素素没有这个精力，直接拒绝，并且赶人。陈云走后，陈素素看着桌子上陈云留下来的宋南成出轨对象的资料，差点笑出了眼泪。只因为宋南成的这个新秘书像极了曾经的他，不仅是长得像，就连眼中的光彩也那么像。3年之约的最后一天，又是陈素素的生日，他一早就开始给自己布置生日。等到晚上一切准备完毕，他等宋南成回家的时候，才恍然，他已经有1个月没有见过宋南成了。他拿出手机，见他跟宋南成的聊天记录还停留在1年前，他发现宋南成出轨。从那时起，他们就不再联系了。虽然没有离婚，可宋南成在外面早就有了家。想了想，他还是给宋南成发去了消息：今晚有空吗？对面回得很快：没空。可我要死了，你能不能回来陪陪我？陪我最后一晚。他的话没能引起男人的慌乱。宋南成直接发来了语音：陈素素自杀的把戏，你还打算玩几次？语音的背景里还有女人娇柔的声音。南成，你在跟谁聊天呢？面色一白，陈素素到底收起手机，没有再联系他。0点，陈素素死了，身体直接变成透明的魂魄。看到我，他苦笑道：我后悔了。后悔没用，这个世界上没有后悔药，人都要为自己的选择负责。我带着他的魂魄离开，这一次他没有任何留恋，没有往生的他无法投胎。我带着他去找地府的人事登记，他会成为地府最底层的苦役，鬼生劳碌，直到烟消云散。不知道引渡完第几个亡灵，我想起了还放在宋南成身边的地府录像仪，便去宋南成的身边取了回来，用录像仪里的内容整理了一份预防恋爱鬼脑的文件。也因此从录像仪里得知，陈素素再次死后没有见到尸体的宋南成，起初以为陈素素只是赌气走了，本不想管他，毕竟走就走了，他身边从不缺女人。可不知为何，陈素素在的时候，他感觉不到什么。陈素素走了，他总觉得心里空了一块。到底他让人去找，可没找到。他又去物业查了监控，发现陈素素从回家后就没再出门，就像是凭空消失一般。明明身边已经有了数不尽的新欢，可陈素素的离开还是让他觉得抓狂。或许是因为一直以来陈素素始终都在家里等他回家，所以现在离开才会让他如此不甘心。可这不甘心没有持续多久，他就被身边的莺莺燕燕转移了注意力。陈素素彻底离世后不过1年，宋南成就将陈素素忘了个干净，这是我意料之中的结局。所以被逼上绝路就应该选择死亡呢？死亡就能换来别人的忏悔吗？不，死亡惩罚的从来都只是自己，仅此而已。
等失去，没人会记得你的存在。选择死亡的，从来都是最愚蠢的人。不快乐，就想办法让自己变得快乐。远离不快乐的人和事，将希望放在自己身上，自己爱自己，而不是苛求别人施舍的爱。50年后，引渡亡灵无数的我的任务卡上，出现了下一个任务对象的名字——宋南城。他一生风光，虽然在女人的方面有些滥情，可是他是个成功的企业家，还投资了不少公益。积有功德的他不用排队，可以直接进入投胎通道。黄泉路上，他生平的回忆从头到尾的播放，直到结束。站在孟婆面前，端着孟婆汤，他却没动，而是问我：“你有没有见过一个陈素素的亡灵？”见我没有反应，他接着说道：“她很漂亮，大大的眼睛，长长的头发，她很温柔，看我的眼中永远充满了爱。”我打断他的描述，见过他浑浊的眸光一亮。他投胎到哪儿了？我能不能用我多出来的功德换我跟他投胎到一起？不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看着宋南城，冷声道：“因为他没有投胎。当初为了重生跟你在一起，他放弃了他的轮回。可你让他输得彻底。”闻言，宋南城怔在了原地，良久，他才回过神，原来他竟然爱我到这个地步。可惜我负了他运筹帷幄的老企业家，蹲在地上泣不成声。其他亡灵们八卦般的往这边伸着脑袋，我只觉得可笑，蹲下身子看着宋南城：“既然这么痛苦，那你去陪他好不好？”他猛地抬头，满眼惊惧，端着孟婆汤就准备跑进轮回。我却早他一步，一脚把他踹进了黄泉路边上的恶灵池。陈素素固然是个蠢蛋，但是宋南城这样的人渣不应得往生。许久没有新鲜食物的恶灵们张牙舞爪地啃噬着宋南城的灵魂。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我可是有功德的人啊！救我啊！我不想死。被彻底啃噬完后，宋南城的哀嚎声也消失殆尽。其他亡灵们皆惊惧地后退，站在离我远远的地方，生怕自己被连累。你，孟婆看着我，欲言又止，无视她复杂的眼神。我走上黄泉路，原路返回。地府本就昏暗的天色，不知何时彻底无光，黑漆漆的路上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正上方的天空忽然出现了一道黑影，是死神。他俯视着我，像是俯视无数亡灵那样，不带有一丝感情。他问我：“你可知违背天道要遭受惩罚？”我知道，但我不后悔。沉默了片刻，他又问：“为什么？为什么？”我笑了，因为渣男本就不得好死。我意味深长地看着死神：“你觉得我说的对吗？”父亲，